高雄壽山頂頭呢有100外個石灰岩山洞，其中有4個石洞呢，今年11月會開放半年，讓大家參觀。不過有文書工作者表示講，12日起看其中上界出名的星星洞內面的晶乳石，互人投機石壁，還佫防刻字，情形是愈來愈嚴重。那國家自然公園管理處是講呢，因過是捌互人迫害，才有可能是這礦物質氧化變色，才會造成誤解。治安全無拍開無一定的電火，佇孫守官的帶領下，偷偷行入高雄壽山正出名的石灰岩洞、星星洞，內面世界攏會當看到晶乳石石筍的地形景觀。不只個要真濟隱過，因為無人管理，互偷機偷噴漆刻字的痕跡。有文書工作者講，以早來看無這麼嚴重，伊12日過來看到不少大紅刻字的痕跡，敢若是新的。後段的部分有看到有那個寫字被人家塗鴉，是新的痕跡的，是有。被塗鴉寫名字啦，人家說到此有這種的字樣，就感覺他們就是沒有公德心啊。對啊，天然的東西應該讓它自然保留下去嘛。專工來看石灰岩洞的民眾，看到內面刻字刻甲亂糟糟嘛，感覺真唔通。針對這個星星洞，閣有人來挑工迫害。國家自然公園管理處講，洞內刻字甲投機晶乳石，攏是主管處100年設立進前就發生的。因除了委託高雄師範大學用影像記錄去比對，是毋是有增加人為迫害？石洞外口有監視器，冇安排保測總隊甲巡守員佇咧山頂做巡視。各個洞穴串聯成一個路線，這樣，那總共有5條。那這些洞穴巡守員的話，基本上每一位都要來服勤，所以我們就是總共有63位。是會去尋那個洞穴裡面有沒有什麼異常的現象啊？那會不會有一些自然的生態啊？例如說，有沒有看到蛇？或者是洞穴有小雨蛙。主管處表示，只要查到違規迫害，上懸罰3000。有民眾建議，刻字的痕跡甲抹個白，佇咧無開工的時，甲洞口扎起來，避免有人走入去作亂。主管處強調，安尼顛倒會互石灰岩受到更較大的傷害，敢若會當單機家己偷偷啊提起。另外，甲洞口扎起來會影響到石洞的生態，目前並無按算安尼做。記者郭家祖、邱朝陽、高雄報道。